说到美中局势，美军的伯克级驱逐舰魏伯号昨天通过了台湾海峡，这是总统拜登上任四个月以来美国军舰第五次越过台海执行一般的航行任务，并对外表达美方试图维护印太区域安全稳定的立场。就在美国雷根号航空母舰正在和日本海上自卫队神盾驱逐舰摩耶号在菲律宾外海联合军演之际，美国海军第七舰队发文告宣布，魏伯号在符合国际法的规范下，昨天顺利通过台湾海峡，并希望未来能够在这片海域持续合法航行。中国解放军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张春辉则抨击美方公开炒作课题，蓄意干扰破坏区域局势，危害台海稳定。中方也会严密防范，随时应对一切威胁挑衅。